服务员好，部长好。首先，我先问一个问题是：4月初我就咨询贵部，巴拉圭侨界给本席办公室提出来，在防疫期间希望有远距的网络工位咨询以及线上看诊。那么贵部在4月30号给我回了函，说只要卫福部这边沟通协调，没有问题就可以做。5月7号我咨询卫福部，可不可以做得到？他们回答没有问题。我现在很简短地问一下外交部，这个事情整合之后什么时候可以完成？我来请我们的拉美斯市长跟委员报告。请简短回答就好。主席委员，我们在给委员这个答复中有提到，因为这个还有涉及到这个医疗这个执照的问题啊，他可不可以在这算是一个行医的行为？巴拉圭需不需要有个证照？在技术上不是问题，因为只是视讯，但是这个因为还有一个责任的问题，这是必须要厘清。那我们也有请卫福部去了解这个事情。好，我想卫福部都告诉本席没有问题，请外交部尽力促成，因为侨界不断地跟本席办公室联络，希望获得祖国给他的关照。第二个问题，南海主权的问题，我想外交部立场必须要很明确。从汉朝开始，南海主权就是我们的。1956年，那时候的国防部长于大为部长，跟美军协防司令就曾经有过这个会谈，要派兵进驻太平岛。那我们再问一下，陈水扁总统任内，马英九总统任内，都到过南海去宣示主权，保护我们的主产，维护国家渔民的权利。蔡英文总统第一任期4年届满，马上要连任了。我想问外交部，可不可以在第二任期尽快安排蔡英文总统到南海去宣示一下我们的主权，到太平岛去看一看，可不可以做得到？跟委员回答两件事情。第一个事情就是说，有关于我们南海的这个主权，我们的立场已经对外说明得非常的清楚了，所以这个是毋庸置疑的，我们的立场是没有差别的。第二个是有关于总统会不会去，这个应该由总统府来做说明。站在外交部的立场，应不应该建议蔡英文总统要去？如果是南海的主权，这应该是属于内政部的范畴。好，如果是涉及到跟其他国家的话，那我们外交部我就可再以讲问部话。长一个问题：如果蔡总统愿意去，代表我们中华民国政府宣示南海的主我没有权。办法回答假设性的这个问好，题。我这么说嘛，如果蔡总统要去，外交部可不可以安排我们的驻外使节？有邦交的、没邦交的，跟着蔡总统一起去，让国际发声，看到我们政府对南海主权从总统这个是，到外交部，可不可以做得这到？个是假设性的问题，这个是假设性的问题，我没有办法回答。那如果说，总统府有给我们外交部有任何的指示，我们外交部必然会总接之，受。这是外交部长你不愿意回答，希望蔡总不统是不回愿意答。回答，如果是内政的问题的话，不应该要由外交部我去想给他回外答。交部能不能把各驻外使节跟着总统一起去，在国际上声张，这是我们国家的领土，这是我们的主权。那么再问一下，太平岛是不是只有国防部的国军或者海巡署去守备？能不能够做更多远程的规划？这跟各部会，尤其跟外交部都有关系，是不是可以让国际更看到我们中华民国在主权深海上的这么一个权益？如果这个是我们的领土，这个就是内政部的事情。那我们外交部是跟其他的国家发生关系的时候，我们的外交部才会来提出相关的做法。谢谢好，委员。本席对部长这个回答非常的不满意。内政我部的说这个是我们的领土主权，我们的领土主权的这个声张，我们外交部是没有问题的。但是涉及在我们的领土范围之内要做什么事情的话，这个是我们内政部的执掌范围，如果不是我们外交部的执掌范围，我在这边说了才是失职。我请好部长知道，再给我30秒时间。东海的渔权，刚才很多委员问到了，我想国家政府的立场应该是一致的。那么我们要让渔民知道，到底可不可以去那个经济海域捕鱼。刚才部长说了很简短的说法，但是我们政府不可以低调，不可以委曲求全。碰到日本
就退一步，这个渔民的心态、渔民的生计，外交部的权责是什么？不可能碰到日本就退一步，我们只要是涉及到我们渔民的这个权益的话，我们当然就是全力以赴，全力来协商。那这个协商不是说我们要一百就有一百，协商必然是跟其他国家要有 give and take， 那这个必须要获得一个啊双方都能够满意的答案。也因为我们在这一方面的坚持，所以到目前为止这个协议才会显得这么困难。我希望部长的回答让所有的渔民都看到了，这是政府的立场。他们在被日本公务船驱赶的时候，外交部渔业署，你们要跳出来维护我们国家渔民的权益。好，不成问题。好，谢谢我们吴淑外务委员来部长跟市长请回。